棋友们好，欢迎观看四郎讲棋。今天为大家分享一盘旷世名局，这盘棋呢是一代宗师胡荣华成就十连霸的关键之战。红方是象棋大师傅光明，黑方是胡司令。由于当时胡司令没有对手积分高，如果这盘棋输了或者是和了，那么十连霸的伟业就终结了啊。所以说这盘棋胡司令志在必得。其实想赢下这盘棋难度还是比较大的啊，因为首先胡司令执黑方，第二呢，只要红方抱着一个顶和的态度，这个棋想赢还是比较困难的啊。所以说呢，天时地利人和，胡司令都不占。那么胡司令是怎么赢的呢？棋友们拭目以待，咱们直接开讲，请看棋盘。那开局傅光明大师就架了个中炮，现在不是轮到胡司令走了吗？胡司令下一招棋想了20分钟，他在打一个心理战啊，就是让对手感觉，哎，架了个中炮好像很出乎意料似的。其实胡司令看对手架中炮呢，他是非常高兴的。那么20分钟过后，胡司令也架了个中炮，哎，走个顺炮的布局。这时候红方跳马，黑方也跳马，红方出车，胡司令缓开车，马上进三。那红方进七兵，黑方进七卒。红方跳正马，黑方进炮过河，红方跃马盘河。在比赛之前呢，胡司令研究过对手之前的棋局啊，就这个布局，对手已经走过3、4次了啊。而且前面几盘呢都赢了，也就是说胡司令在故意走出对手擅长的布局。那胡司令为什么还要这样走呢？因为他发现这个棋里面有破绽。红方虽然说赢棋了，但是没有回去复盘，没有仔细去研究，就是说虽然说你赢棋了，但是你未必是最好的招法。那我们继续往下看啊，接下来黑方平炮打兵，准备亮车，红方提前躲开，黑方出车，红方上马一踩，下一招准备踩中炮再打马。那胡司令先把炮躲开，这个时候红方过了个兵，那黑方进车到兵临线，准备平来捉炮，这里一捉就要得子了。那红方把炮提到巡河，这里黑方如果再捉，红方就非变相了，没什么意义啊。黑方选择进炮打马，红方马回窝心，这招棋也没什么问题。首先呢是防止黑方平炮啊，这打一串，再一个黑方这始终瞄着底象呢，这样走的话红方这个二路车也可以动了啊。那么现在又轮到黑方走了，那么之前和傅大师对弈的几个棋手呢都选择了这招棋，哎，退炮准备平炮继续打一串。但是这个时候呢，胡司令选择起横车，这招棋呢非常出乎红方的预料。接下来红方进车抓炮，哎，这招棋没什么问题，胡司令平车占肋保住这个炮。那么下一招棋呢就是本局的关键了。之前胡司令每走一招棋都给对手感觉有点举棋不定的状态，那傅大师心说，哎，这个棋没必要和呀，我赢了多好啊。他在赢棋跟和棋之间是比较纠结的啊。如果说他认准了啊，我就是想和棋，那么接下来红方可以走这招棋。但是很可惜啊，他想赢，他认为接下来的一招棋不错，他走一招兵七平六。那现在红方是打着马吃着炮，黑方只有吃兵了，红方给马一打，哎，这不得子了吗？那这个时候胡司令再退车捉马，这个马没有点呢，红方呢就平车保一下，黑方退车再捉。那这招棋走呢，红方这个马就保不住了啊。那这里红方把车提到巡河，黑方平车吃马对车。那么走到这里呢，傅光明大师呢就感觉有点不对了，黑方不止把狮子夺回，而且过河兵也没了，优势荡然无存。那现在对着车呢，红方呢也没有着急吃，他选择平炮准备打串啊。那红方这个车不是用中炮生根吗？那黑方拆开炮架子进炮一顶，那红方把车吃，黑方把车吃，现在抓着底象，那红方赶快过来捉一下炮，黑方把炮一平。其实这个局面来说，红方就已经不好走了，因为你这个窝心马跳不出来啊，左边有车，你往右边跳打底象。那当时呢，红方选择拱边兵，哎，等一手，就看你这个车敢不敢乱动，你要一动就打中卒。那黑方呢先补了一手象，红方进炮打车，黑方进车抓中兵，现在就是个对攻的状态了。那红方进车准备平车抓卒抓双，黑方杀中兵，红方平车杀卒，黑方退炮保马，下一招黑方马上要平车，然后再加中炮。红方这里选择一招炮五平四，那黑方把车一平，准备加中炮了。红方呢进炮拦截，用马生根，那黑方把炮一躲，红方再一平，
下一招黑方马上要把另外一个炮投入战斗了，那黑方先马回窝心把这个马逃开，那红方进车准备炮打边卒，再炮阵五子什么的，那黑方不管了，提炮准备战中，那红方现在没心情打边卒了，他赶快退车拦截。但是黑方这里还有一个炮，他把炮一退，准备继续架中。当时红方直接把炮吃了啊！如果说红方用这个炮拦截，那黑方就可以改变下策略了，直接沉炮下底就行了。一会儿呢，再把窝心马一跳，这边就有攻势了啊！那我们看一下实战啊，当时呢，红方直接把炮吃了，黑方呢也没有着急一将，也吃了个炮。红方呢赶快平车到中路，但是胡司令呢还是顺利架了个中炮啊。那红方赶快补个象，黑方落象踩炮，红方平炮打卒，黑方上马踩车，红方平车捉马。这个车躲呢，现在可是正儿八经的炮阵五子了。那胡司令马都不逃了，直接平车站肋。这里如果红方吃马的话，黑方直接上将就行了啊。红方杀中卒是没用的，黑方直接平将。现在准备车砍底士，你杀炮来不及，直接就死了啊。那这里红方如果说平炮打卒行不行呢？这里黑方要注意，不要平将了，红方能电炮。这个棋应该怎么走呢？黑方先退车，下一招再平将，这个棋还是无解啊。好，我们看看最后的实战啊。那当时红方平车捉马，胡司令直接平车马不要了，红方呢也没有着急吃，他先平炮打卒。那黑方退车抓炮，红方进车吃马。那这个时候胡司令直接上将一张毙命，那么赢下这盘棋，胡司令也是中国历史上连续10年获得过全国冠军的人，胡司令就此封神。好了，一切归于平静了。好了，棋友们，棋也讲完了，觉得精彩的你倒是帮四郎点个赞呢、关注四郎，下期视频更加精彩。